大家好，我是朴美惠。今天我们一起来学习百日宴与周岁宴。在中国汉族家庭出生的小孩满一个月的话，家里人会举办一场仪式，邀请亲朋好友共同来见证，为孩子祈求祝福。 这个仪式叫做满月酒，但在中国的朝鲜族文化里，这场仪式不在孩子出生满一个月的时候举行，而是在出生满一百天的时候举行。这时候的仪式叫做百日宴。朝鲜族的百日宴文化是韩民族的传统文化。 韩国当然也是一样的，除了百日宴以外，在孩子满一岁的时候，还有一场更加隆重的周岁宴。今天我们就一起来了解一下韩民族的百日宴和周岁宴。先来看百日宴。 百日的意思就是新生儿出生满一百天，在这一天，家里人会专门为孩子设置百桌，同时设宴招待亲朋好友，共同为孩子祈福。这个就是百日宴。百字有完整、圆满之意。 所以，百日宴所庆祝的是新生儿健康平安地度过了一百天，寓意完整美满之意。如果说前面提到的一些产后礼仪是为了产妇的健康恢复的话，那么百日宴就是纯粹为了新生儿所举行的仪式。 韩国所在的朝鲜半岛四季分明，季节性的气候变化明显，所以在医疗条件并不发达的韩国古代，新生儿在换季时期发病去世的情况有很多。如果新生儿可以挺过三个月，就相当于挺过了一次换季。 表明新生儿有能力面对季节、季节变化这样的外部环境转换，意味着新生儿克服了自己人生中的第一道难关。嗯，意味着新生儿克服了自己人生中的一道难关。三个月差不多接近一百天。 所以，百日宴一方面是要庆祝新生儿克服环境变化，一方面也借此祈愿新生儿长命百岁。百日宴一般会邀请亲戚和邻居一同参参与。百日宴上的百日糕会和邻居分着吃。惯例上。 将打糕从蒸屉上取出来时，要用饭铲子，而不用刀。这一点在给产妇吃的海带上也是一样的，既不用刀去切海带，因为人们相信，因为人们相信用刀切是不吉利的一件事情。有说法认为。 百日糕要分给一百个人吃，才能寓意长长久久，所以习惯上会将百日糕分给尽可能多的人吃。收到百日糕的人一定要给予回礼，一般会选择米、线、钱等物品，寓意长寿、幸福。 也有一种风俗认为，新生儿在百天的时候要穿一件由一百块补丁缝制成的衣服才会带来好运。这既包含了不要在衣服上有过多、有过多欲望的含义，不同补丁的互相连接也包含、也包含了生命延续的寓意。 总的来说，举办百日宴的核心目的就是为新生儿祈福。百日宴摆桌上的食物以打糕为主，另外还有白色蒸糕、红豆琼团、五色松饼等食物。蒸糕的白色。 寓意着清洁与神圣。红豆琼团的红色，寓意着驱邪。百日宴上给新生儿穿衣服，虽然在不同家庭有所不同，一般来说，男孩子穿上的是上衣加风帘裤。 女孩子穿的是上衣加裙子。新生儿在百日宴上穿的衣服有长寿之意。前面提到过，由前面提到过，要由一百块补丁缝制而成，或者在衣服上缝上一百条纹路。 这些都寓意着“白寿”。韩语中的“白寿”与“百寿”发音相同，但“白”字比“百”字少一横，所以“白寿”一般指九十九岁。再来看周岁宴，周岁是新生儿出生后的第一个生日。 所以也叫初度日、醉日、周日等。正如前面说过的，在古代，新生儿的存活率并不高，能够挺到周岁更不容，能够挺到周岁的更不容易。所以，不论贫富贵贱。 只要家中有孩子满周岁了，都会为他举行周岁宴。周岁宴在东亚文化圈里都很常见，历史也非常悠久。根据一四一二年十二月十一日《朝鲜太宗实录》的记载，是日。 乃上幼子重之初度也，未设星宿教。初度就是周岁的意思，星宿教是一种向星宿祭祀的道教信仰。可见，朝鲜初期就已经有周岁宴的形态了。 朝鲜中期文人李醉光引中国的《颜氏家训》也指出：“醉日周岁也，以此观之，习俗之成盖久矣。”说明周岁宴这种形式是由来已久的。根据中国方面的说法，周岁宴。 在南北朝时期就已经出现了周岁宴，和百日宴一样，也要为孩子摆桌。这样的摆桌在韩语里称之为回床或醉盘。桌上陈设的食物以打糕和果实为主，种类和百日宴比较类似。 有白色蒸糕、红豆琼团、五色松饼等，另外还有彩虹打糕。其中白色蒸糕和红色琼团是一定要有的食物，因为它们有着美好的寓意。这一点在前面已经提过，这里就不重复讲了。 五色松饼也是有美好的寓意的。五色象征着五行、五德、五味，有万物调和的含义。松饼有带馅儿和不带馅儿的。带馅儿的含义是让孩子内心丰满；不带馅儿的含义是希望孩子的内心有足够的空间。 去容纳更多的知识。彩虹打糕的含义是希望孩子的梦想能够像彩虹一样五彩斑斓。周岁宴的打糕，周岁宴的打糕一样要分给他人吃。收到周岁宴打糕的人，一般会用。 装打糕的盘子，装上玩具、钱、衣物等作为回礼送回去。要注意的是，此时装打糕的盘子是不洗的，这是希望主人下次有喜事的时候还能够再来分享的意思。果实一般用的是苹果、梨和大枣。 装在盘子当中，并放在桌子前端的两侧。另外，桌子中间会放上装满满满的，桌子中间会放上装的满满的大米，寓意着孩子将来有吃的福气。周岁宴上很重要的，也是由嗯，周岁宴上很重要。 也是很有趣的一个环节，叫做抓周。抓周也叫试罪、试周、试儿，是一种预测前途和性情的仪式。届时会孩子面前摆满各种物品，让孩子凭借自由意志抓取，借此来判断孩子的将来。 根据崔南善《朝鲜常识》中记载，男孩子抓周时摆放的物品有米、面、饼、果、钱、丝、弓矢、书册、纸、笔墨等；女孩子抓周时摆放的物品有米、面。 柄、果、钳、丝、刀、尺、针、夹、针夹等。抓周开始后，要让孩子穿上盛装，然后坐在布匹布匹堆上。布匹。 物品，然后坐在布匹堆上，在他面前放上满满一盘上面说的物品，任由其抓取。其中钱和米谷等象征富，面和丝等象征寿，弓矢象征武艺，书册。 象征将来文官显赫，纸笔墨象征有文采，针尺等象征有手艺。关于抓周的风俗从何而来，学界的说法并不统一。有人认为抓周的源头可以追溯到中国先秦时期。 是一种崇神性巫文化的产物。由于抓周相是一种用迷信预测判定小儿终身的巫术，嗯，由于抓周相是一种用迷信预测判定小儿终身的巫术，在崇尚普治、重视教育的中原儒家文化眼中。 当然是不可取的，所以抓周这种文化，长时期只能在中国南方地区传承，而不能流向北方。周岁宴时给孩子穿的盛装一定要华丽，这衣服一般叫做周岁服。 根据《朝鲜王朝实录》的记录，英祖年间给世子办周岁宴的时候，穿的是英祖年间给世子办周岁宴的时候穿的是金丝冠、青直领；正祖年间穿的是四游华阳巾。 紫罗夹衫都是非常华丽的。一般来说，周岁服是由孩子的各个长辈分别分别给买的。腰带和袋子是周岁服中最重要的，不分男女。长腰带绕一圈后系上，寓意着长寿。袋子前面绣着牡丹。 和菊花后面绣着寿、福字样，寓意福满长寿。除此以外，男孩和女孩的周岁服是有一定的差别的。男孩的周岁服是七彩上衣、风连裤，加上蓝色的腰带，衣带上会印上金箔。 使其看上去更加华丽。风帘裤一般用玉色、粉红色、紫色的绸缎或面绒来制作。女孩子的周岁服是七彩上衣、裙子、坎肩、大褂，头上还要戴上女性用的防寒帽，脚上穿的是布袜和云鞋。 女孩周岁服的腰带是用紫红色的布制成的。总的来说，百日宴和周岁宴都是为了孩子的健康成长祈福而举行的仪式。从更宏观的视觉来看，这也是儒家文化圈尊重、歌颂生命的一种形式。 传统抓周礼上，不管男孩女孩，摆放的物品都是一样的。错，男孩、男孩子抓周时摆放的物品有米、面、饼、果、钱、丝、公使、书册。 纸、笔、墨等。女孩子抓周时摆放的物品有米、面、饼、果、钱、丝、刀、尺、针、夹等。本节课的关键词如下：百日宴、周岁宴、抓周。 希望同学们可以通过本节课的关键词来巩固一下本节课所学的内容。